猫猫界的素食主义者，真的在现实里啊，刷到博主家一只超爱吃青菜的小猫，刚拿出豌豆尖，小家伙眼睛瞬间放光，恨不得立马凑上去啃，全程眼睛跟装了追踪器似的，死死盯着主人手里的菜，吃起来那叫一个沉浸式干饭。看到生菜更是急红了眼，主人都拦不住，直接上手抓着狂啃，妥妥的深渊巨口，吃着还被生菜的味道惊艳到，这简直是爸妈口中别人家的孩子。不光豌豆尖、生菜、莴笋叶、菠菜、小白菜、上海青它都爱，小猫咪怕不是上辈子是只小菜虫来的，不如就叫它猫猫虫吧。